你好，我要发牢骚。小姐好，你说什么？小姐？对不起，我看到了。我要发牢骚。我们出去午饭。别想了，我要发牢骚的这只鹦鹉。我买了一只鹦鹉给妈妈，她不会穿上她的肩膀。对呀，挪威的狼什么去了？我说它死了。不是，它睡觉。看了，这是一死的鹦鹉。它没死的，它只是死了。睡觉什么？对呀，睡觉。很好看的鸟，挪威的蓝色什么？很美的羽毛。羽毛没事儿，它死了，好像一块石头。不是，它谢谢了。好，汤了，谢谢了。我叫它起床。你好，Polly 鹦鹉，我给你一条很好的鱼汤，你起床。它退了。不是，你打这个聋了。我没打了。Polly，起床！这是一只死的鹦鹉。不是啊。它下雨了。它下雨了。下雨了。对呀，你下晕它了。听了，我转了，这个鹦鹉死了。喷你说了，它累了，它今天早上忙了。它想下蛊。它想下蛊。你说什么？它为当时到它的背。挪威的狼最喜欢睡觉上的它的背。很好的鸟是吗？我看了鹦鹉在我家，我看了它在它的基因，它是定那儿。对啊，如果不定了，可以了。一了 Garmin， 你放射线付的钱，这只鹦鹉当然不会飞了，还不就是了？不是，它是这样。它不想，还不就是了？好了，我要提这只鹦鹉。这个国有很多百物。对不起，我没有鹦鹉。我看了。我有小事。他会说了吗？他不会。他不好的提了。我哥哥的动物店呢，他有鹦鹉，他在上海。上海了吗？对。很好。谢谢。对，next. So, another one. 这是上海吗？不是，这是西安。这是中国的火车了。Wait, hold on. Just. The extent of my line. Alright. 我要发牢骚。哦，我不喜欢做这个，你懂？重新会。我有鸟手是这个。请问，这不是 dog？